就像是螳臂当车。达瓦是孩子们唯一的希望。他决定铤而走险。小牛的母亲赶来营救他的孩子，但达瓦不想放弃。他知道这是他最后的机会。然而，牦牛母亲保护孩子的意志如达瓦一样坚定。母牛用牛角猛烈地撞击达瓦的身体，一次，又一次，达瓦身负重伤。